气转凉了，很多人都喜欢来上一碗牛肉面来暖暖胃。不过这牛肉面一碗可不便宜，很多人都会专门找名店或是自己喜欢的私房美食来做选择。不过你有特别注意到要吃块状的牛腩还是像这种片状的牛腱肉吗？除了口感上面有差别之外，竟然在热量还有营养的含量上面也差很多。马上来看一下我们的报道。牛腩面好喽，面条起锅，淋上一大锅高汤，放上牛腩，撒上葱花，在冷飕飕的天气吃上一碗国民美食牛肉面，真的好满足。喜欢吃牛腩还是牛腱？牛腱，牛腩吧，牛腱。看起来青菜萝卜各有所好，但在营养师眼里自然是大不同。牛腩肉这一部分油脂是比较高，而且它主要都是一些饱和油脂，就比较不建议民众吃太多。原来国民美食里潜藏的秘密，同样是牛肉，部位不同，热量也差很多。以100克同等重量来看，牛腱热量139大卡，而牛腩则是331大卡，多了2.4倍的热量。牛腩口感滑顺，牛腱通常是切成薄片食用，因为牛腩的油脂竟是牛腱的5倍。更夸张的是，牛腩的蛋白质竟然比牛腱少了25%。这么大的差异，民众或许不太清楚，但老板从客人的反应就略知一二。一般的老饕99%，他都会选择牛腩肉，吃起来比较香，口感比较好。就是因为牛腩油花多，吃起来口感比较滑顺，受到老饕喜爱。不爱因为热量高就不吃哎。饕客们对于热量似乎不太介意，偶尔来碗国民美食当然也没关系。但对于3天2头就要来碗牛肉面的朋友，最好还是交替的吃，以免越吃越发福。记者陈嘉伦、林信宪台北采访报道。